很多人把它当山野路旁的野草，却不知它是感冒、咳嗽、风疹、便血的良药。小的时候经常感冒，而每次感冒几乎都是用的中医的那一套方法治疗的，而且效果还挺好。在我的印象中，生姜、紫苏、荆芥等这些药材用的比较多一些，因为这些食药两用的食材制作起来比较方便，而且还很实惠。相比较而言，生姜和紫苏人们比较熟悉，对荆芥要陌生一点，但对于在农村长大的孩子来说，更有机会认识这些草本。就拿荆芥来说，其实当时对我来说印象最深刻的是，荆芥开着细小淡白色的唇形小花，远远望去那景观也是挺美的。而那时候我们总是喜欢采些这样的花花草草，玩闹嬉戏一般。每次采到一些药草回家的时候，爷爷都会耐心的给我们讲解。当我第一次采摘荆芥回家的时候，爷爷告诉我说，这个草是荆芥，用荆芥和生姜煮粥，可以治疗风寒感冒。后来学习了药用植物之后，才知道这荆芥是唇形科荆芥属多年生草本植物。一般来说，荆芥大约有30到40厘米高。荆芥的茎呈方形，有很多分支，紫红色背细绒毛。荆芥的叶有柄呈分裂羽状叶片，披针形。荆芥的花多为淡白色的唇形小花穗状花缺，花穗长1寸多，花轮省在花轴上。荆芥这种植物多生于山野、路旁、田边。一般来说，荆芥要用全草下秋即采收晒干备用。在中医看来，荆芥味辛微苦，性微温归肺，甘精具有解表散风、透疹、消疮止血等作用，适用于感冒、发热、头痛、莫痒、咳嗽、咽喉肿痛、麻疹、透发不畅、风疹、臃肿、疮疥等症。如果将荆芥炒炭，作用就又不一样了。荆芥炭具有理血止血的作用，适用于女血、吐血、便血、崩漏、产后血孕等症。荆芥这个药生用和炒炭之后的作用完全不一样，生用的主要功效是祛风解表，而炒炭则具有理血止血的作用。除了生用和炒炭作用不一样外，不同的搭配药效也各不相同。比如荆芥配防风、羌活，可以治疗风寒表症；如果荆芥配银花、连翘、薄荷，就可以治疗风热表症；如果荆芥配生石膏，则可以治疗风热头痛；如果荆芥配牛蒡子、桔梗、生甘草，就可以治疗咽喉肿痛；如果荆芥炭配槐花炭，可以治疗便血；如果荆芥炭配白茅根，可以治疗鼻衄。除此之外，荆芥这个药与紫苏在药效上需要做一些小小的鉴别。荆芥与紫苏都能发汗解表，但紫苏散寒的作用降偏入气分，又能理气宽肿，而荆芥祛风的作用胜偏入血分，炒炭又能止血。所以很多中医临床家在临症用药时，常在理气方中选紫苏，而在理血剂当中多用荆芥。大自然就是这么神奇。原本荆芥不过是山野路旁一个并不怎么引人注目的小角色，但在中医人士的手里